你会不会吐呀？当然不会。要不要给你穿一个 David 以前不用的尿不湿？我有自己的，不用。啊，一路走好。嗨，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娜塔莎。阿姨今天的笑容好灿烂。今天我们来到常州，今年，我们这个夏天已经秋天了，第一次来常州是吧？不是啊，我们不是第一次呀，我们不是去过那个溧阳吗？溧阳是溧阳啊，常州是常州啊。溧阳不是常州的吗？常州的吗？哦，对，我忘了。啊，太难了。第一次来阳，第一次来常州。对，你觉得人家会不会看我？我觉得到时候再说吧，看看。好看吗？这个？好看，好看，特别适合你。还是我亲爱的老公给我买的。让你笑得更灿烂嘛。这样，无论是什么表情，还是在笑，是吧？对，人嘛，要开心一点，对不对？好，大 V， 你开心吗？你知道那个港片里面最经典的一句台词什么吗？是什么？人嘛，最重要的就是开心。来，我下面给你吃。你要不要吃？我下面给你吃。好。啊。好。回家啊。好。这边没有，主要是没有那个图。哎呀，鼻子不舒服，鼻子不舒服。你可以挖个鼻屎，这个鼻孔比较大。大斌，我已经要吐了。还没开始，我们已经想吐了，大斌，你一直转。哦。手机要飞出去了。外星人电影之水可以的。要哪一个？这个剑龙。可以。剑龙。好，剑龙。多少？38。我去。这个剑龙。好的。再给我买一瓶水吧。你要喝什么水？普通的矿泉水。普通的矿泉水。对。你多少钱啊？好像没有水，喝这饮料。哦，有。哎呦，扫这么快点它。哎，好的。那这里面，哇，有大蛇妈妈。哦，对，真的很大呀。好了，这玩意儿多少？38。38，可以啊。小时候的好灵活，跟你爸爸一样。哎呀，真的是你爸爸的儿子。哎呀，这动作有点像。不说了，我口水有点多。爸爸自己坐在垃圾桶里。真的吗？你去啊。哎，这孩子真不错呀。啊，我们的文明宜兴人。你不是不吃吗？我不吃。哎呀，这个项目看着很恐怖呢。我吃完了。你会不会吐呀？当然不会。要不要给你穿一个David 以前不用的尿不湿？我有自己的，不用。啊，一路走好。爸爸妈妈，你们会不会吐呀？你在干嘛？什么都没有。你坐个过山车怀孕了直接？我没事呀。裤子还是干的吗？给你看。你还好吗？哎呦，感觉很虚啊。你要不去玩一下？我？我体重超标不能玩。我不应该去。
你以前浪费了两个面筋呢。哦，对，门口吃了两个面筋哦。对。哎呀。感觉你以前很厉害的呀，我记得你以前是以前年轻天真。啊！又长又粗的脖子，他探着头，好像很迷惑的样子呀。原来是只雷龙，它的旁边是只复制的龙，生活在北美，是罕见的鸭嘴龙类。它们不仅可以四足活动，还可以两足行走呢。大家的右手边还有一只复制龙，它正在喝水。旁边的球形建筑就是我们在野外观察站了，经常会有科学家们在这里近距离的观察恐龙们的生活习性。再把这个车拎起来。哎呀，这青甘油等了40分钟。等一会儿再来玩吧。对。你看他们在干嘛呢？哎 ，David， 你害怕吗？不害怕。不害怕。我们等一下来，好吧？嗯。先去玩别的。好嘞。走。妈咪，爸爸。来。不抱，不抱，不抱。咱们现在要玩啊，可以找到了小朋友玩的地方。哇哦哇哦，你在排队吗？我要吃烤肠。你等一下，还要玩这个。David tu napisano 不可以爬上去。大浪感觉好无聊啊。对面的钟楼这么高这么远，队长要怎么过去呢？他的身上只有一根细细的保险绳，所以现在你们的掌声就是他最好的保险。走吧，教授，把这个海盗给我打下来。掌声送给特技演员，轰掉水塔。哎，今天我们就玩到这儿了，现在就开始回家喽。天气真不错，拜拜。手链开了又太多了。